哎，同志，你怎么插队啊？夫妻两人时间长了，是不是就腻歪了？时间越长，这感情越深呢。 人这一辈子啊，哪能那么顺顺利利、平平淡淡的呀？我跟他之间这么多年的情谊，我说的不对，就这么不堪一击。你今天是把他当成哥了吗？我对他的感情就已经分不清了，但你要说跟他谈恋爱，抓紧我！ 我就真没谈恋爱的感觉。时光不再，只愿记住我们一起走过的路。即使将来走散了，但我们的回忆都还在。